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哎呀，我现在看到天上都是黄荡荡的啊，然后那个视野啊，视线就上移了啊，就是相当于人都慢慢升到空中去了，看到下面全部是那个黄荡荡那个沙尘暴吧，非常清晰，上面就智能飞行物啊，智能飞行物飞的是就是就像我所说的那个一边飞一边在转，像螺旋桨似的。这个转我看到过啊，有一种雷达，也像一根棒棒似的，一边那个船在行进的过程当中啊，船在走，上面一个雷达在转的，有点像这样啊。但是现在是不是船在跑啊？是他自己在跑啊，自己跑的时候就这样在上面旋转的，下面旋转的下面都是这个，那个沙尘暴啊，沙尘暴黄荡荡的啊，原来智能飞行物，呃，才刚刚开始已经这么厉害了啊，后面的话，呃，大家到底能不能想象还不知道啊，刚开始已经这样了啊，已经开始了啊，好，哎，好啊，好，再见，哎。